来到烟火里呢，我们一定要尝它的这个风生水起。那里面有什么配料呢？有花生，那么有一个红萝卜，然后辣椒。辣椒的话呢就比较辣，我这边带了几个小孩就给他用。然后呢这边呢有那个葱，这个是腌制过的葱，还有呢就香菜，然后再来就是这个洋葱。洋葱的话我就觉得比较稀疏，把它放外面。这边还有就是那个salt 菌姜。最重要灵魂的呢就是这个姜汁非常灵魂。那么呢我们在做的时候呢就往这边全倒下去喽。好像在做马来西亚的七彩鱼生。哇，多漂亮！这个真的是很不一样。然后呢就这边再倒。对，好嘞。然后呢我们就要翻。姜汁呢一定要确保它全部的肉呢都沾上。你们这个先吃一口，点点往上。好吃，很好吃。这里呢都是网红菜，可以慢慢一个一个尝了。